这是真的吗？我母亲爱过桑琪，她是为温养混沌珠，被迫嫁给父亲的。秋民，你都听到了，全都忘了，回去。都说小别胜新婚，反正你在外面设了结界，别人也进不来。不如……你这一去未免久了些，等不到你，我本想先睡了。你既已回来了，如何？继续吗？我还有很多事要做，无法时刻都看护着你。我先送你回雍雪城。雍雪城啊？怎么，你又要将我关回冰牢吗？不会，没有人能将你关入冰牢，谁也不行。可是谢雪晨，桑琪逼我帮他找混沌珠呢。先跟我回雍雪城，我会想办法解开灵犀的。谢盟主最好不要强迫他去雍雪城，否则尊上留在他神魂中的灵犀会立刻要了他的命。已经还能修炼出投影。你们难道以为这化影丹只能用一次啊？他怎么会来？师父为何改变了计划？这谢雪晨的剑气真是不容小觑啊！我好不容易练成的投影，用了一次便废，真是可惜啊！玉影这个蠢货，怎么把我也关进来了？这是谢雪晨的贪欲牢笼，我为什么会进他的贪欲牢笼？真不愧是雍雪城城主，心心念念系着这破山。罢了，来都来了，就看看他如今的贪念是什么吧。住手！父亲，
我赠你万仞，要你以剑护佑天下。你让我失望了。我让你在问血崖闭关，灭去心中杂念，你又让我失望了。你还记得当初是如何对我说的吗？不顾道心，永不下山。既然知错，为何不改？曾经的人族是没有神桥的，我们无法修炼灵力，只能仰望天上的神族，祈求他们的庇佑。神窍是神族的馈赠，你天生实窍，受天地所钟，却因一己私情乱了剑心、道心。我不明白，父亲，我真的不明白。我可以为天下苍生而死，可以守护天下百姓百年千年，我为何不能也爱一人呢？不可救药。他是你的欲望，也是你的心魔。杀了他！那不过只是一道幻影，你也舍不得杀吗？还是说，你情愿留在这幻境中？我不会杀他的。既然放不下，那我便不放了。他从来都不是我的敌人，不是我所求正道的阻碍。所以，你的心魔是我吗？一直都是你。你会身在此处，是不是说明这里也是你的贪欲牢笼？那么，我也是你的心魔吗？我想起来了，只有两个人互为贪欲，才会进入同一个贪欲牢笼。是真的吗？些许这也是我的心。穆雪玲，假的，都是假的。穆雪玲，穆雪玲，我们在两界山，这里是假的，是幻想。我带你出去。不！刚刚我感到一阵灵力波动，发生何事了？方才玉云的投影来过，他提到桑启在穆玄灵的神魂中种下了灵犀，
我们挣脱贪欲牢笼之后，他便是如此模样。我试着输送灵力，根本就输送不进去。山魂之中，桑杰之前在暗域给他种下的灵犀，是在心脉的位置。如今看来，位置换了。你与他灵力同源，试试在他灵台找找，看看有没有什么不协调之处。好了，他没有灵丹，灵台对他来说太过重要，我不敢强行抹除，只好暂时封印。若非我任由桑琪带走他，他不会受此折磨。他眼下那颗灰痣，也是神魂离析的标志吗？他身上是否还有其他东西？没有了。尊上，我的投影已死，只是我不明白您为何命我将圣女一块关进去。因为他们会在同一个牢笼。本尊想让谢雪晨知道这一点。这么说，圣女也爱着谢雪晨，可是为什么她……即使你想起了什么，只要有雾心水在，你就会再次受锥心之痛，再次忘却一切情感。以为与穆玄灵相爱的谢雪晨，不再爱谢雪晨的穆玄灵。哼，好徒弟，这个计划难道不比你的精彩的多？谢雪晨，穆玄灵，谢雪晨，谢雪晨，谢雪晨，没事了。物心未解，怎会有情？灵犀已经被封印，没事了。如今我与谢雪晨两情相悦，你趁他不在，单独入帐，怕是不好吧？还是说，男庄主就喜欢这样？昨夜，你是故意引我们发现灵犀的，对吗？真奇怪，每次都觉得骗你好像比骗谢雪晨要难一些。你为骗他，甚至可承受锥心之痛。只要能骗过谢雪晨，这点锥心之痛又算得了什么？只是我没有想到玉隐会来，可能是师父怕演得不够真吧。如此痛过一回，谢雪晨定然不会留我一人了。若非如此，
他肯定要将我送回雍雪城，这可不在我的计划之内。你如今这般模样，看着倒是有些陌生。如今才是真正的我，从前那个不过是伪装罢了。你为我隐瞒，没有告诉谢雪晨，我很感动。在我眼里，谢雪晨不过是找到混沌珠的钥匙，而你与其他人不一样，你很聪明，第一眼就看穿了我。初见时，我还觉得你是个威胁，但现在我的想法变了。或许我们能成为更亲密的朋友，对吗？你撤掉了结界，是完全信任他了。他的确和以前不太一样，也仍有可疑之处，但我想要相信他。若他再闹出事端呢？若是他能在我眼前闹出事端，那是我谢雪晨之过。你倒是与你的剑一样，一往无前，好像没有什么结果是承担不起的。我该走了，但穆玄灵他饮下了，他你就不用操心了，我会照顾好的。知道了，走了。师父如此古怪，定然还藏着更多秘密，只怕就是与混沌珠有关。我得尽快告诉谢雪晨才行。跳，跳，跳！城主，不行，直接过去，万一让净化宫弟子看见，一定会报告给师父。什么东西这么好看？你不是跟桑琪回暗域了吗？我的好友、爱人都在人界，我自然要回来的呀。桑琪怎么可能轻易放你回来？我才不信！我当然是心向谢雪晨，拼死跑回来的。唉，亏我还将你当好友，这点信任都不给。好友？我们俩顶多算是能够打招呼的关系。给你几分颜色，还得意起来。唉，是我自作多情了。你要是想跟我当好友，我也不会拦着你的。不过我告诉你，你可不要耍什么花招，不然的话，我就像这一拳一拳把你打成大字。谢雪晨都要走了，快点！不是，你等一下，我不能过去。我要是过去被净化宫发现的话，师父不会饶了我的，求求你。净化宫的人都到外圈巡逻去了，否则我怎么会在这里？那你刚刚不早点告诉我？谢雪晨。高修士悄然来此，想必是有所发现。跟我来。此事应该跟妙华尊者有关。也就是说，
镜花宫上一任公主妙华尊者曾与高庄主有过约定，妙华尊者迫使你母亲嫁给高庄主，利用她元婴玄女的体质温养混沌珠。但是他们并没有说，是妙华尊者替换了真的混沌珠。如果混沌珠不在镜花宫手中，素宁真怎会下到传宫给少公主啊？难不成是被我们谢盟主吓的？不过，他们有提到真的混沌珠，只是没有说在何处。我从宫里出来，就连夜去找了妙华尊者。听闻妙华尊者卸下公主之位后便云游四海，再也没有人见过他。原来他还在镜花宫。我幼时曾偷偷跟着师傅去了镜花宫附近的林子，那里有个山洞。师傅发现我后大发雷霆，立刻把我带走了。后来师傅告诉我，那里住着妙华尊者。当年他身染恶疾，将公主之位传给我师傅后，便隐居在那里。隐瞒这些消息是不想任何人去打扰他。不过，我这次去山洞以后，我才发现师傅都是骗我的。你是谁？尊者，我是秋民啊，高秋民。当年是您和师傅把我从明月山庄带回来的。是那个孩子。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哼，自然是我那好徒弟做的。他姐姐死了，夜夜噩梦不断，不得入眠，就时不时来看看我这副模样，方能安心。你知道了什么？为什么而来？我想问您，混沌珠在哪儿？用血城的那颗被人发现是假的了。难怪他将功力传给你。是您将混沌珠藏起来了？那混沌珠现在在哪儿？没人将混沌珠藏起来，只是任何人都找到的。没人将混沌珠藏起来，只是任何人都找不到它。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而且我从来没有见过师傅藏任何的东西啊。说不定混沌珠真的不在镜花宫内。素公主与长老谈论的过程中，提到了明月山庄有当年的线索。既然他们不希望别人知道内情，那么过去的事情中，很可能就藏着找到混沌珠的关键。那时候我年纪还小，很多事都记不清了。而且我爹也从来不许我去我娘的房间。那就只能去明月山庄调查了。那我们得尽快。我是偷偷从镜花宫溜出来的，如果被师傅发现了，他定会派人寻我。
你就不……我自然要跟你一起去明月山庄啊。也许会有危险，你体内的灵犀也不知是否会有变数。灵犀不是已经被封印了吗？再说了，我已修得玉阙功，如果有什么危险，我更该与你一起并肩作战呀。况且现在南虚月不在，若灵犀出了什么变故，除了你，谁能控制住我？你也不想我再惹麻烦，对吧？走吧。不是，穆玄灵什么时候修习的玉阙功？那不是谢雪晨的功法吗？还有灵犀是什么？危险在哪儿？不是，你们俩等等我呀！就没有人给我解释一下吗？哥，你再翻快一点嘛，快点嘛！阿宝，我都翻了好几日了，你让我歇会儿行吗？可是我好久都没见到我爹了，我真怕以后连他长相都忘了嘛。你不是说你没见过你爹吗？我是怕我娘以后连他长相都忘了。好，阿宝别哭啊，哥哥肯定帮你找，好吗？下一册。吃饭了。哥哥，你再帮我找会儿爹好不好嘛？阿宝，你看，哥哥真的每一页都翻过了。碧霄宫没有傅藏离这个人。那我爹在哪儿啊？我想我爹，我想找我爹。阿宝，你听我说，找一找好不好？阿宝，我想找我爹。或许还有一个办法。爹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把血剑给我吧，我帮阿宝找到爹之后立刻还你。啊，家里的生意嘛，你是毫不关心，也不好好修炼，堂堂一宫少主，天天围着个灵族小丫头转，成何体统啊！阿宝一个小姑娘，千里迢迢来寻爹，我既然答应她了，那肯定得做到啊。寻爹怎么了？啊，还寻到我碧霄宫来了，真是。他爹叫什么傅苍离，说是世间最有钱的人族修士，我觉得可能跟咱们碧霄宫有关系。他爹叫什么？傅苍离啊。爹，你认识啊？不认识，没听说过。你最近一直翻族谱、翻名册，就是为了查他爹啊？嗯。那丫头是灵族，他爹是人修，显然他是娶了个灵族妻子啊。哎，你可知平日里他们一家住在哪儿？这我哪知道啊，我没问那么多。阿宝就说他爹已经走了好几年了，一直没回家。所以啊，爹，咱们更得帮帮他了。碧霄宫找不到，那你给我血剑，我出去找。不行，没什么不行的，不就是一个血剑吗？借就借了，是吧？是。哎呀，夫人啊，你拿出来，拿出来，拿出来，血剑。哎，谢谢娘，还是娘知道疼人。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怎么样？舒服吗？我这儿再给你捶捶。血，
谢谢你啊，阿宝。哎呀，夫人啊，你说你干嘛要借给他？血剑你也用过，除了蓝生所见，其他什么也看不着。血剑是需要至亲之血才能行的，所以说这缘分呢，找不到的就终究找不到，该回来的也注定拦不住。由他们去吧，说不定会有一番结果呢。等等，周宝贝，真的帮我找到爹啊？这个镜子啊叫血剑，是我爹从一个邪修手里得到的。这个邪修练的是血祭之术，他以自己的心血为引，诱使他人喝下之后，再用这个血剑就可以得到与他血脉相连之人的感官，能见其所见。我以前好奇啊，把自己的血滴上去，结果就看到了我娘看到的东西。那我把我自己的血滴上去，是不是就能见到爹啦？不能，你只能看到他正在看着的景象。啊！他们3个人是谁啊？看不清啊。为何有种被窥视之感？错觉。你爹不会是想跟踪他们吧？难不成他想劫盗啊？我爹有很多很多宝贝，怎么可能去劫盗？这种灵草好像不太常见，我听说只有明月山庄附近有。明月山庄？带上血剑，走，见你爹。买菜啦！是家种的菜。拿，公子买菜吗？公子，不用不用。包子，包子，这里以前不是这么萧条的。包子，热乎乎的包子，哎。这位老先生，哎，我想请问一下，为何镇上会如此冷清？几位可知道这里过去有一个明月山庄？哎，据说早年啊，这里来了一群妖魔，将那庄子的上上下下屠了个干净，那里面的修士啊都死光了，镇上也受到了波及。大伙都说啊，这是不祥之地啊，死的人太多了，往后也不会再有人来庇护了。这不能走的就都走了。老人家，那您为何还继续留在这儿啊？嗨，我呀，就是在这儿生的。我要走，能上哪去啊？哎，来点儿啊，不用了。好，慢走啊。我师父被带走后，就再也没有回到过这儿。没想到人又不是你杀的，你该做的是报仇，不是难过。他这是安慰我。伤春悲秋的，浪费时间。走吧，先去明月山庄。三位，姐姐，好久不见啊！傅修士，傅兰生，姐姐，我可想死你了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姐姐。姐姐也想你，若你能嗅出混沌珠所在，就更好了。傅修士为何知道我们在此处？说来话也不长。哥哥，我有新发现，你快过来，你快来！我们用血剑发现了阿宝的爹在跟踪你们，所以就跟着一起来了。阿宝的爹为什么要跟踪我们呀？这就不知道了。
后来我们再用血剑，就什么都看不到了。我猜他是用了什么办法阻隔了法器的探查。你爹爹啊，倒是够神秘的。所以你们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血剑也不能用了，跟着你们，或许能找到阿宝的爹。还没有找到吗？没有，我已经让他们多派人手，沿着镜花宫通往明月山庄的道路搜寻了。早知如此，我便该将他禁锢在这房中。你难道还能将他关到死不成？人一旦生疑，便不会安分了。我方才去了一趟后山，秋民已经见过妙华了。他近来是越发不听话了。见就见吧，那女人心中最重要的便是镜花宫，什么都不会告诉她的。现在最重要的不是找到秋民，罢了，那个地方留不得了。派人带上天阶法器去明月山庄，将我姐姐住过的整个屋子都毁了吧。好。你为什么非要好奇过去的事？有些事就不该重见天日。高诗诗，高诗诗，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，就是想到了一些过去的事情。先去我娘房间吧，那里可能会有线索。没想到这里最后竟然变成了这个样子。你也经历过当年的事，看到这些你不害怕吗？过去那些事儿，我倒记不清。记不清？你以前不是挺记仇的吗？记不清，不是挺好的吗？这里就是我娘的房间。这还是我第一次来我娘的房间。阿宝，这里会大，你出去等我们。好。分组长，奇怪，这里不像是有人住过的样子。莫非有人把你娘的东西都收起来了？不可能，我小的时候，我爹一来就是待一下午，从来不让任何人靠近我娘的房间。这个法阵是大家所设，我们碧霄宫也有类似的禁制，用来保护珍贵的法器还有灵药。除非知道解除这个禁制的办法，
否则是绝对不可能打开这扇门的。我不知道。让开。秘密就在眼前，去看看。我娘房间下面居然藏了一条这么深的密道，我爹从来都没有告诉过我。看来高凤许对你这个当女儿的也藏了不少秘密。灵犀，此剑名为春生，送给你。春生剑，好好听的名字。我真不明白，你为什么非要回去，还不让我跟你一块儿？你师尊要是知道你要同我离开，肯定会为难你的。他希望你嫁给高凤雪，那个仙盟盟主。我怕你去了会有危险，唯独这件事，我不会听从师尊的。等我和师尊阿珍道了别，我们便去一个谁都找不到我们的地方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不在你身边，就由他来保护你。宁熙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令我感到恶心。所以，之前的一切，你都是在骗我。诛杀螳螂不与你！从头到尾都是圈套。我身为镜花宫少公主，怎会看上你这卑劣灵族？参见圣女。唉，我竟不知这世上还有能令师傅暗自神伤的事儿。师傅唤我来，有何事啊？你的审判妖藤被仙盟收缴，森奈为师为你新炼制的法器，名为断念。它的力量可比审判妖藤强大得多。断念，这名字我喜欢，多谢师傅。师傅，如今朽仙阁已经得到混沌珠，他们什么时候来打开万仙阵啊？我可想好好报复一下仙盟那群人呢。雍雪城中的混沌珠是假的。混沌珠一直封存在雍雪城城中，怎会有假？莫非是朽仙阁主找了借口想要赖账？他还不至于蠢到如此地步。师傅，我愿再去人界替师傅找到真正的混沌珠。不急，
你的玉阙功尚未掌握成熟，还是留在暗域，好好修炼一段时日。谢城主既然怜你失去魔功，传你玉阙功，你可不要辜负了他的一片好心。是。什么正道之光，冷情渐修，稍用情爱之计，不照样溃不成军？怎么当日我就没一剑杀了他，一了百了，多好！是啊，当日你为何不一剑杀了他？简单，等我玉阙功大成，我定取下谢雪晨的头颅，钉在这诸神宫中，供师傅观赏。谢蒙为了守护混沌珠，付出了多少惨痛的代价，到头来居然是个假的。可混沌珠是什么时候被调换的？恐怕在放入珠塔时就已经是个赝品了。我相信，以谢盟主的人品，绝不会做出这种事。更何况，他为了混沌珠已以死相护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排除对他的怀疑。那么便是在放入珠塔之前了。莫非是明月山庄？但至少可以知道的是，真正的混沌珠没有落入朽仙阁的手里，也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混沌珠是在雍雪城失踪，我会负责找到珍珠，给大家一个交代。但是诸位也当明白，仙盟要守护的，从来不是某一件具体的器物，而是人族之安宁，天下之太平。无论混沌珠是真是假，这一点永远不会改变。谢城主没事就好。今日我等在此处，是有一事，希望城主能够应下。碧霄宫恳请谢城主继任盟主之位。谢城主置生死于度外，多次挽人族于危亡，可以说是仙盟之中功劳最大，亦是最令大家信服之人。我碧霄宫愿从盟主继续守护人族。灵居岛愿从盟主。玄天门愿从盟主。镜花宫愿从盟主。我已不在盟主之位，还请诸位另选他人。谢城主，那夜桑袭和朽仙阁来袭，我等实力不足，未能抵挡，致使百姓和混沌珠临危，而这都是我们这些人的失败和过错。幸好有谢城主你，一切才没有毁在那夜。我们已看得很清楚，仙盟所期所愿之事，光凭我们根本就无法做到。城主虽然心不在盟主之位，可仙盟却急需一位新的领导之人，如此才能继续走下去，如此人族才有希望和未来。因此，恳请城主应允。请城主应允。我只暂代盟主之位，待一切事了，还请诸位另择盟主，以托仙盟。暂代？混沌珠丢失之事瞒不了多久，还请诸位各自回正，稳定军心。我会先率雍雪城弟子前往两界山驻守，以防暗域异动。镜花宫离两界山最近，还请素公主派弟子前去协助。是。是，盟主。
仙盟敬重你是真，推你出去御敌也是真。这强加的盟主之位，没半分好处。一路走来，你只剩5个字：吃力，不讨好。两界山距暗域一步之遥，也距他一步之遥。你想去救他吗？你呢？独行还是同路？混沌珠要找，万仙阵要守，灵族暗族都要防，他也要救。我若不与你同行，你或会成为仙盟中第一个类族的盟主。但在出发之前，我还有件事情要安排。高修士是否知晓，当初混沌珠是怎么送到雍雪城的？当年桑奇带着妖魔大军杀入了明月山庄，那个时候我年纪太小，很多事情记不清了，只知道是当时的镜花宫公主妙华尊者赶到，将我救走，也带走了混沌珠。妙华尊者是素公主的师傅吧？是，我母亲苏宁熙与我师父是姐妹，她也曾是妙华尊者的弟子。只不过我母亲生我时，便因难产去世了。当时是妙华尊者亲至雍雪城，送来了混沌珠，与我父亲一起将其封入塔内。我问过苍长老，这些年珠塔从未开启过，也没有任何异常。你想说什么？我父亲以死守卫混沌珠，雍雪城的清白自是毋庸置疑。那么只有一种可能，当时送来雍雪城的混沌珠是伪造的。那你的意思是我镜花宫是盗贼，妙华尊者和我师父以假乱真，私自吞没了混沌珠吗？镜花宫并非我的敌人，也不是雍雪城的敌人，我只想寻回混沌珠，阻止九仙阁和暗族。今天我与高修士说这些，并不是要指责什么，而是想请你帮个忙。你想让我帮你调查我的师父？正是，妙华尊者在明月山庄一事后，很快便将公主之位传给了苏公主，从此销声匿迹。苏公主是最有可能知道内情的人。那桑奇和我师父一定是极好的朋友了，一个屠了明月山庄，一个趁机盗走重宝。可若是如此，桑奇何必有来雍雪城一趟？高修士心中若是没有猜疑，便不会来见我。你也想知道真相，不是吗？城主，玄灵师妹留下来的东西我收拾出来了，是拿去封存，还是……上课、打扫、值守，这雍雪城的生活还真是无聊。成为普通人的过程可真漫长。怪了，竟然觉得雍雪城这些无聊人、无聊事儿也有几分趣味。是他们变有趣了，还是我也变无聊了？原来，从始至终，我都没有逃脱桑奇的掌控。是不是我想要的永远都得不到？无论过去，还是现在。罢了，死便死吧。谢雪晨想守的东西，我就替他守上一回。将这些东西放回原处，所有物品全部保留。城主的意思是，他还会回来？会。是。
听说圣女以灵族之体，竟开启了神窍。她今日所修炼的，便是灵力吧？就是不知这灵力与咱们魔宫相比，孰强孰弱呀？既然你们对灵力这么好奇，那就让你们亲身感受感受。其实修炼灵力与魔功也没有什么区别，既要不断积蓄力量，又要懂得如何掌控。关键就在于不断练习。圣女，饶命啊！只要灵力的控制足够细微，就不至于马上杀死暗族。就像火焰，也不会一瞬间就燃尽蜡烛。圣女，好久不见，最近赤影和战影也都躲着我，该不会你们还在介意人界之事吧？还是说想着我失了魔功，再懒得理会？同僚之情可真淡薄呀。怎么会？尊上一如既往信重圣女，近来我等听闻圣女忙于修炼灵力，不敢前来打扰罢了。就凭你们，也配窥探本圣女的事？你刚才说不敢前来打扰，那是什么重要的事儿，让你现在敢来打扰了呢？尊上想要见你。现在？师傅，您终于肯放我去人界了。听说你最近抓了不少暗族，只是遵照师傅的意思，再好好修炼玉阙功。看来修炼的不错，那就去吧。知道从哪儿找起吗？镜花宫，少公主高秋明可是我自明月山庄就认识的好朋友，相信她一定能帮我找到混沌珠。好，师傅，你相信我吗？为何有此一问？没什么，只是担心上一次我没有从谢雪晨那里带回混沌珠，师傅会不会因此怀疑我的忠诚？无需担心。去。穆玄灵一个灵族，偏偏要把自己表现得像个暗族，这次回来倒是不一样了。不，也许只是演得更像了。啊！尊上他老人家不也是灵族吗？照我看，尊上他比暗族还要暗族。他能为了一个人族背叛一次，当然就会有第二次。我绝不信他会真的忠于尊上。尊上，圣女究竟是……你不需要知道。那您呢？本尊已得到玉阙功，铸成了神窍，只需要再修炼些时日，就能自如地驾驭灵力和魔功。用敌人的武器去战胜敌人，哼，是不是很有趣？
是。上一次我来人界，可没有受这么热烈的欢迎。穆玄灵，公主命我等日夜巡视两界山，严防暗域灵族再次入侵人界。没想到来的竟是暗域圣女素凝真啊！看来她很是惦念我与师尊嘛。想不到刚到人界就被你们发现了。也罢，未免走漏风声，就将你们都杀了吧。你为何会使用灵力呀？是不是很有趣啊？也不知道你的神魂烧的会不会比暗族快一些。南庄主，我就知道是你。穆姑娘，又见面了。穆姑娘是怎么逃出来的？逃？你被桑琪带走，我还以为他会伤害你。南庄主是不是弄错什么了？我被困雍雪城，是师傅来带我回家的。他待我极好，又怎会伤害我呀？回家？南庄主，你我虽相识一场，但若你要帮助那些仙盟修士，我也不会对你手下留情。穆姑娘，不如你先告诉我，回到暗域之后，都发生了什么？说起来，这南旭月似乎对我有些情意。南庄主，我让师父失望了，总要想办法弥补啊。南庄主，你既关心我，那帮帮我好不好？这是你要我怎么帮你？比如解了这林中所有的阵法，让我将那些修士都杀了。然后呢？继续夺混沌珠。南庄主总是这么聪明，在我心里一直知道你与谢雪晨不一样。你心里不在意仙盟，不在意人族，你会帮谢雪晨，无非是想看看这无趣的世间还有什么新鲜事儿罢了。其实你心里更在意的是我，对不对？我能看透你，你也能看透我。南庄主，站我这边好不好？我能给你你想要的，包括那一点点喜欢。灵族寿命1000年，花花世界，男人万千，我怎么可能为了区一个谢雪晨去死？喜欢你的戏码演得够久了，我早就腻了。真是仇人路窄，只怕谢雪晨不会再对我手下留情。穆雪灵，穆雪灵，既然逃出来了，
为什么要跑？你想杀我？真可惜啊，失败了。公子为何不追？有谢雪尘在，他跑不了。可他似乎有点古怪。他眼下那颗痣，名为众生泪，是眼下悟心水的标志。悟心水，云秀古籍中有记载，是一种令人忘情的药。忘情？他为何要服下此药？可要告诉谢雪尘。不管出于何种原因，他现在都已爱恨两忘。若你是我，你会告诉谢雪尘吗？可他不爱谢雪尘，也不爱你。我知道。公子算到过是吗？他和谢雪尘的结局。结局是什么？有缘无分。方才他眼中的冰冷和杀意都是真的，是因为我当日抛下了他，伤他太深了吗？真是出师不利，怎么偏偏遇上仙盟最硬的茬？这个谢雪尘，狡猾的很，硬碰不行，还是得智取。谢雪尘，说句话嘛。别看了。你是不是想问我，刚才为什么要对你动手？你知道的，桑琪在我身上中了灵犀，不是我想杀你，是他控制了我。谢雪尘，当日我说的那些话，都并非我的本意。我怎么会不爱你呢？我历尽艰辛，从暗域逃出来，就是为了回到你身边，永远和你在一起啊。你究竟怎么了？多日不见，你就不想我吗？都说小别胜新婚，反正你在外面设了结界，别人也进不来。不如……我还有事，你好好休息。果然，要用这种方法才能逼走他。
师傅，时运不济，我遇上谢雪晨这个煞星了。怎么，刚到人界就失手被擒，想让为师去救你？救倒也不必，只是我有了另一个计划。谢雪晨是不会放弃寻找混沌珠的，有他在，我就不用去镜花宫找高秋明了。所以，我想跟在他身边，就算不能一举找到混沌珠，能多查到一些线索也不错。你确定他会带着你？所以啊，也想请师傅帮个忙。若是谢雪晨亲眼看到我灵犀发作，又怎会放心将我单独留下呢？哼，好吧，今夜为师就再帮你演一出戏。在我心里，一直知道你与谢雪晨不一样。你心里不在意仙盟，不在意人族，其实，你心里更在意的是我，对不对？我能看透你，你也能看透我。男庄主，站我这边好不好？我能给你你想要的，包括那一点点喜欢。我就知道你会来找我。你也觉得他很奇怪，是吗？话语、行为、神态、气息，以及他眼下的那颗灰痣，处处都透着异常。但他神智又十分清醒，没有像当日在雍雪城被人控制的迹象。你想问什么，便直接问吧。你与他在林中说了些什么？他说他是为混沌珠而来，他想让我帮他，而他会给我想要的。你想要的？他的喜欢。南虚月，你是懂怎么气人的。既然你都问了，我只是复述罢了。他早已背叛安玉，投奔于我。他本来不喜欢人族，但为了我，为了我想护之人，他竟然可以不惜一切代价，甚至是自己的性命。那人是我弃他而去，任由他落入丧妻的手中，错戒在我。我弃他一次，便不会再有第二次。仙盟不容他，我护着他。我们谢城主终于又活得像个人了，就像我初见你时，有欲望，有执着，不服枷锁，凡事都要拼个输赢。他不是输赢，对于他，我不会再放手。即便是你对他有情，我也不会相让。我知道，从你决定来两界山，我便都知道。哦，对了，正好有事要同你讲。我有急事，要回一趟运秀山庄，明日一早启程。何事？秘密。无妨，那便不说。只是有些事，我自己还未想清楚。待有一日这个秘密我想同他人言时，我会告诉你的。好。那混沌珠呢？有什么线索吗？我已请高秋明帮忙调查。她虽然是镜花宫的少公主，但也曾是明月山庄的少庄主。我相信，她亦不想真相蒙尘。
师傅，小心烫。你近来一直吞吞吐吐，有话便说。师傅，桑琪和母亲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春生剑为何会认他为主？他怎配与你母亲相提并论？他当年曾痴恋姐姐，以春生剑相赠，但姐姐又怎会真的爱上一个灵族？只不过是姐姐心善罢了。赶走他后，心生愧疚，便没有将剑弃了。当真只是这样吗？秋民，师傅，你天生九窍，资质虽不及谢雪晨，却也算年轻一辈中的翘楚。但你太过放纵懈怠，时至今日仍在金丹境徘徊。今日叫你来，便是要传功于你。师傅，你身体未痊愈，若是再传功于我，根基一定会……你已经没有那么多时间了。我日后一定会勤加练习的。桑琪与我镜花宫有不共戴天之仇，他既然不甘心再龟缩于暗域一隅，定会寻机报复。更何况混沌珠失窃，注视着我镜花宫的可不止他一人。这个世道如今已经变了，变得越来越危险，你明白吗？秋民明白。师傅，你还好吗？没事。师傅，你的头发……出去吧，师傅。出去。在熙长老，您等很久了吗？我来找公主商量些事情，看来是来得晚了些。你先回去吧。是。混沌珠失窃，注视着我镜花宫的可不止他一人。这个世道如今已经变了，变得越来越危险，你明白吗？苏公主是最有可能知道内情的人，你也想知道真相，不是吗？师父说的危险，究竟指的是桑琪还是谢雪晨？你何必急着传功给秋民？如今混沌珠失窃，镜花宫必然会引来许多人的目光。万仙阵已经困不住暗族了，那些藏在阴影里的脏东西，迟早会到镜花宫来。我可以死，但秋民不行。明月山庄已经覆灭，宁熙也死了，桑琪未必会到镜花宫来。他恨不得将整个镜花宫付之一炬，将害他断臂之人挫骨扬灰，他怎会不来？若非你姐姐爱上了这个灵族，我姐姐没有错。
错的是引诱她的丧妻，还有逼她嫁给高凤许的妙华。妙华她也是为了进花宫。若非如此，高凤许怎会同意将混沌珠与我进花宫100年？是啊，高凤许想让混沌珠恢复力量，净华宫也觊觎着世间至宝。牺牲一个人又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妙华从未将她视作自己的弟子，对她的疼爱不过是因为她是元婴玄女之体罢了。元婴玄女之体，那孕无限生机，寻常人知道可活死人肉白骨，谁能想到她还可以成为温阳死物的器皿？你还不能忘掉这一切吗？你已经狠狠地报复过妙华了，远远不够。都过去了，现在你才是净华宫的公主了。秋明已经知道丧期和他母亲有关，他不会轻易放弃的。他会问不该问的问题。一旦有人开始好奇，过去的秘密总会被人翻出来的。你敢让他知道吗？万一有人知道真的混沌珠，知道这个秘密的人没有一个会开口。我不会告诉秋明，哪怕是到我死的那一刻。那个地方还在，明月山庄还留有当年的痕迹。我知道你不想再去碰你姐姐待过的地方，可如今这情势，我们必须早做打算。有人！这是真的吗？我母亲爱过丧妻，她是为温养混沌珠被迫嫁给父亲的。秋民，